海水鱼缸并没有想象中的这么困难，它有一些小技巧。那它的费用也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多。其实主要是在看你养什么样类型的一个海水缸哦。像我以右手边的这个海水缸来讲的话，它的总水量大概50公升，它的建制成本大概3000到4000块，每个月的保养大概不会超过200块吧，一个月不会超过200块，我一个海水缸。那我们今天主要讲的一个 focus， 就是我们今天的50公升的纽扣缸。那看我左手边有一个200公升的一个海水鱼缸。它整个购置成本差不多会在3万到4万之间，那两个之间差了一个10倍的价钱哦。那为什么差那么多？其实主要是在于整个设备上很齐全，你就可以养更多的生物。所以我们今天主要还是回过来讲这个50公升的一个纽扣缸哦。那在鱼缸的选择上面，鱼缸我刚刚一直提到一个50公升，50公升是指它的总水量哦，因为在海水鱼缸的选择上面，其实我们会希望就是说，你的总水量会影响到你后续的保养。最基本，你不要低于50公升的总水量，因为它跟日后的保养、跟蒸发，还有水质的震荡有很大的关系。那再来就是200公升，会是一个基准。我觉得如果你的资金够的话，我会建议直接跳养200公升，因为它最好养的。再来就是600公升。600公升的总水量其实就已经算蛮大的鱼缸了，5尺缸哦。那其实它就是看鱼在里面有些是很舒服。我们在养海水鱼，其实还有一个最常听到的分类方式，就是说，如果你纯粹养海水鱼，就叫 FO 缸；纯粹养软体，就叫 LPS； 那纯粹养硬骨就是 SPS； 那以及所谓的混养缸。然后我们今天的 focus 是在于软体 LPS 里面又把它细分出来，叫做纽扣缸，也就是说是选择比较容易饲养的珊瑚去养，然后总水量又控制在50公升的这样的纽扣缸，建设成本3000到4000，怎么去养这样的海水缸哦？那很多人会觉得很好奇哦。好，接下来我们就开始进入所谓的设备购置的部分哦。那在这之前，我会先提到，就是说，其实我们在这样子的一个上部过滤，很多人看到都会摇头，怎么会拿上部过滤来养海水鱼呢？你是不是有问题呢？其实并不是有问题，而是因为这样子也可以养，对。然后怎么养？如果可以的话，我会建议你们其实就真的去买海水用的鱼缸，它主要有2大类。正常来讲是2大类，一个就是说侧背过滤，以及所谓的底滤。如果你资金够的话，我会建议就直接用那样子的侧背过滤或是底滤来养，其实是比这样上部过滤还要好。为什么？因为我们这边就已经可以看到盐巴已经在周围有没有产生盐的结晶了？这个骗不了人哦，因为这缸我开缸至今已经1年了，所以它所有会遇到的问题我们大家都知道，只不过只有一个好处，就是它非常的便宜。因为一个上部过滤大概700-800块，加底滤马达是合在一起的哦，大概就是700-800块。然后海水灯大概1000块，鱼缸1000块，3000多块，整个鱼缸，甚至你再买个造浪3000快4000块，整个鱼缸就已经完成了。好，那我们先来讲一下上部过滤的哪几道一个系统哦。第一个就大家可以看到一个白棉区。那白棉就是大家都知道，就是过滤第一步的一个最大的杂质。第二道，其实主要是这个羊毛毯跟生化棉。这边我要特别提这个是羊毛毯，在这一缸开缸前半年，我其实完全没有用羊毛毯。那时候我会发现说我水中的杂质太多了，因为光靠一个上部过滤的白棉，其实是没办法去滤掉这个太多的一个细小的杂质，所以会造成说我鱼缸大概1个礼拜后，其实真的杂质很多，所以我最后还是决定用羊毛毯进去哦。那虽然有很多人认为养海水鱼缸用羊毛毯是不好的，不过在这个地方，在这个纽扣缸里面，我实验过后真的是不错的哦。那不过你大概1个礼拜都要换1次或是清洗1次这个羊毛毯。OK， 好，那我们接下来就看。整个上部过滤里面真正的核心，其实在最下面这个底沙层。这个底沙从开始建制到现在，开始设缸到现在，从来没有去换过任何的水，也不去动它。底沙一直维持这个样子1年。那其实这样子底沙的时候，你会看到上面有一些小小的生物已经在上面
一个养成哦，甚至有时候扁跳虾也会在里面出现，然后一些小管虫啊，都会在这个底沙层，甚至厌氧菌、消化菌都会在这里培养。所以底沙层，我最要讲的意思是说，底沙层当你建设好以后，你千万不要去动它。那跟底沙层去配合的时候，我会放一些生化球跟陶瓷球在这里。那这个生化球跟陶瓷球是可放可不放啊。那因为一开始我就已经放了，所以还是保持那个原则，我没有动它，就一直到现在哦。好，所以底沙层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原则，就不要动它。即使你在洗，都洗上面的白棉跟羊毛毯的部分。那海水灯具的选择其实是一门学问哦。那灯具的选择上面，因为我们今天饲养的是所谓的纽扣缸，其实就很一般的一个海水灯，然后每天开灯大概8到10个小时。像因为我的灯光是特别去给它调弱一点点，所以我的灯都要一天都要照到10个小时，足足10个小时。那如果你接下来会养比较好的海水鱼的话，会养比较好的珊瑚、海水珊瑚的话，我们就建议在灯光上面要做一个改善，甚至是用更好的灯，而不是用这个大概1000出头的这种。就很普通的海水灯。好，这边可以看到那个左后方有一个那个沉水马达，它跟上部过滤是合在一起一组的，大概700-800块。那你那时候买的时候，应该会遇到店家会问你要洋式马达还是要沉水马达？那这边我就很直白的讲，千万不要用洋式马达用到海水，你一定只能用沉水马达，因为洋式马达很容易就生锈了。那沉水马达这一颗用到现在应该用1年了。那也都还算正常运作。那再来就是这个造浪器，造浪器的部分，我觉得可以选择比较小型的造浪器，甚至于买中古的，我都觉得 OK， 没有什么多大的问题哦。那千万浪不要选择太大，像我这个只有2尺，所以大概才60公分，你可以去买到最小的一个小造浪。那造浪的部分的话，除了小以外，它可以选择区段，像它。造浪的方式会不一样哦，像这个是直接打，像这个是分段，有没有？慢慢分段一直在打。那造浪其实在整个鱼缸里面是扮演很重要的角色，原因是在于我使用的是沉水马达，那它的一个循环其实是不好的。那我要透过这样的造浪，在我的缸内形成一个比较好的循环，好的循环就容易把鱼排泄的废物啊，里面的污垢啊。都透过整个循环把它带到过滤区那边去。此外，好的造浪也可以让鱼可以去运动，那鱼也比较不容易生病。所以缸内的循环其实还蛮重要，所以我认为造浪是绝对是必要的哦。那我这个海水鱼缸其实养到现在1年了嘛，那你可以看到，其实我到后面几乎没什么在擦玻璃壁，那这个都已经。几个礼拜没有去刷它，大概平常都只会刷正面啊，那后面的基本上都不刷，所以这个已经不是为了拍影片去特别用干净了，也不是特别用脏，这就是真实的一个情况哦。那除了刚才讲的这整个设备以外，还有最重要的就是活食，在活食的选择上面，其实是还蛮有技巧的，因为一般你去买水族馆的活食。你在挑选的时候要特别去留意，有些活食它拿起来是有一种很臭的臭味，那我们建议说，尽量不要去选择太臭的一个活食，因为你根本不晓得里面的生物是不是才死亡没多久，在里面腐烂。那用那样的一个活食，其实是开缸很容易失败。我们尽量挑活食都是挑那个，就是你闻起来可能是一种清新的海味，它不会臭，不会让你觉得很恶心。那样的活食才有可能去培养。再来就是活食上面有一些，大家可以看到一些藻类在上面。那藻类其实在一开始开缸是不受欢迎的，因为藻类长太多，它其实是会让后面的珊瑚没有地方去长，甚至藻类也就会跟珊瑚去竞争那个元素的部分。所以很多时候我们活食进来要把藻类给除掉，还有一个最重要就是里面一些。危害的生物啊，像最常遇到的就是螃蟹嘛、刚毛虫啊，甚至有的会扁虫在里面。那所以活食尽量还是要选真的比较干净，或者是已经人家帮你处理过的活食。那等一下我会推荐一些比较优质的海水的店家，它活食处理是相当不错，你拿回来基本上就可以直接用。
OK， 在设备上面呢，如果有经验的人，他们一定会发现，你好像少了点什么，所以你才可以那么便宜嘛？对，没有错，我少了3个东西。第一个很重要，蛋白质除沫器，简称氮酚。我相信没有一个人的海水缸里面是没有氮酚的。好，如果有人跟我一样的，应该也是非常少数哦。其实没有什么，我等下告诉你为什么。第二个就是冷水机。那冷水机顾名思义就是要把海水的温度控制尽量在26度以内。那为什么我觉得冷水机还好？如果你今天是坐办公室，你大概几乎都开冷气，你整个室内温度都控制在26度以下，那你鱼缸温度我相信也不会太高。因为我们选择的是纽扣的珊瑚，那它其实它可以耐受性是稍微高一点，你有时候到27度、28度，它其实都还 OK 哦。最后一个是滴定，我知道很多人就觉得滴定不太需要，那我觉得滴定其实还蛮必要。等一下我们会公布这一缸海水缸的一个海水的一个数值，它的一个数据哦。那我也很坦白的讲，我们用一些方法去控制这个数据，只不过因为我们今天养的是纽扣缸，所以数值的变动不要太夸张，纽扣都可以很好的去饲养哦。